想给老板的这台路虎打气。老板说发动机有点异响，还有点漏油，动力不足还少机油。瓦片在里边会打圈，曲轴这边也已经拉掉了。这情况不修就得报废了。看我们修发动机非常专业，于是拖车500公里到店，准备花1万多进行整备。接下来是整备全过程，视频比较长，兄弟们收藏起来，以免你们的路虎想修时找不到地方。话不多说，开始。瓦片磨到这种状态，瓦片在里边会打圈，这个连杆肯定是要换的啊。大瓦也已经烧掉了。大瓦螺丝一共20颗，划了5颗，还有1颗镶的是4套，还断了颗螺丝。是原厂的孔还是后来自己开的孔？曲轴这边也已经拉掉了。4粉抛光机清洗气门背部机台。气门磨床对气门壳进行修复。兄弟们知道我们这个灯泡为什么这么轻松放进去了？把车拉来来。
musique. Quelques DJ pour 3 milliards.历经10天，这台路虎揽胜发动机准备完成，此刻的动力如初，又能陪着车主稳稳前行，更是往后每段旅程里不变可靠陪伴。